本期讲解一个扣子工作流一键生成爆款橘猫日常短视频保姆级的教程，零基础快速入门的一套课程，2分钟一键生成，无需人工干预，零基础小白可以操作不管有无编程基础，即使纯小白，通过我们系统性的教学都可以搭建这是智能企业变现的10种类型包括这个矩阵发短视频卖工作流，空间使用复制权限网站会员变现，直播间打赏，收图工作流的变现，智能工作商业广告等等都有。这下载之后的整套课程，1节视频课程及配置文档全部都讲解。如果需要整套课程的话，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比如说这一个一键生成爆款橘猫日常短视频，或者是橘猫日常短视频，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